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贝啊。今天这也没有 room check， 也没有什么，直接这画面就开始了，我还有点不习惯啊。今天咱们的一命通关系列给大家带来的是街机版的这个鸟人啊，不对，蚁人啊，蚁人。好吧，想必这个游戏是大家红白机上非常熟悉的一款，但是由于街机的这款，说实话，它声音我试了很多模拟的声音就是模拟的不完美，让我很是纠结。所以说今天我这把声音尽量开的小一些啊，就听我嘚啵吧啊。这边先感谢一下网友的这热心推荐和入目发放啊！这个游戏说实话我也纠结很半天了啊，最后也是没法，因为我这强迫症还没治好呢啊！总感觉这声音在那放着有点不得劲啊，但大家也能听到啊，你看，感觉背景音乐和那枪声就是和音乐和音效这块，音效是没问题，但是音乐就是很杂乱无章的那种感觉啊，而且还有电流声，就包括我个人也能看出来啊，也能听出来。就这会儿我耳机里边听的都很不得劲啊。好了，这咱们已经被吸进来了啊。不过街机版的和 FC 的有一个区别，大家也发现了吧？这你妈被吸进来以后就，翅膀就不管用了啊，这叫塌楞啊，人家话叫特楞不起来啊，就是飞不起来了啊。刚才我本来是想不起来那词儿，我只想到我们这边的土话是那词儿了啊。这嘴就显得就秃噜了，这脑子里想出的那个词儿和嘴里边说出来不搭调啊，这就弄得有点尴尬了啊，所以说只能赶快硬别过来，用土话来说吧。其实我觉得这要搁着以前，我估计就要胳膊了啊，要胳膊了啊，好吧啊，这灵机一动是吧？看我多机智啊！好了，就到这边的一个小 boss 啊，也不能说小 boss 吧，一看门的一家伙啊，叫保安啊，保安，这 boss 的保安啊。他到这儿，咱们的翅膀就管用了啊！你看他这边还写 take wings again 啊，又把翅膀拿回来了。大家这边看到这张嘴了没？其实蚁人这个游戏的背景，他说的就是这种北欧神话当中的这种东西啊，希腊神话也别北欧了，你看北欧说的又有点小了范围啊，这叫希腊神话吧，说的这才有点大啊，和泰坦有联系，大家估计刚才也能看出来，就刚才那头像里边有半机械的那种东西，还有一张大脸盘子啊，这个其实就非常符合魔兽里边对于泰坦的一个形容，就是机械化很牛逼，然后就是说他们的科技很牛逼啊，说的是这我个人用的科技这个词儿，但你要说真找个合适的词儿来形容，我还真想不出来，只能说科技了，因为里边就跟有这种电子设备一样的东西啊，但是它不是这样，不是电子设备，不是靠电来供应的这就是泰坦和人的区别吧，应该是这么一说。其实好多这种游戏里边都说到了这个泰坦造物啊，泰坦造物。刚才其实那东西就算一泰坦造物了啊，应该是这么一说好吧这块的背景咱们主要就先不提，主要说一下这个游戏街机版的和 FC 的区别啊。你要说街机的，其实街机出的早啊 ，FC 是后来是移植过去的啊。这个在 FC 上想必不少朋友都非常喜欢，主要我个人感觉吧，对于这个游戏来说，它的音乐说实话啊，在 FC 上属于那种能听啊，能听。你要说太好听的还算不上啊，只能说这音乐听着不烦啊，听着还行啊，还行，就那个味儿。但是由于街机这个音乐，哎呀，这模拟的不完美的事儿，这算是一个缺陷。所以说这没法拿这个东西去往哪和 FC 的直接比较因为一比较大家也听不出来，但是它本身那个音儿是和 FC 的差不多了啊，差不多啊。我想说的意思就是说，这音乐和 FC 的都是那么一个味儿啊，那么一个味儿。所以说这个音乐方面没啥太多要给大家说的，主要是给大家解释这两块这模拟不完美的事儿啊。其实简洁一句话就是说，这个街机版的音乐和 FC 的音乐大差不差啊，差不离啊，就都是那刚才我说的那个味儿啊。然后就是游戏方面，你要说里边的角色刻画，街机上肯定要比 FC 的给力啊，因为 FC 的我记得是一出来，哎呦就倒个裤衩，最明显的一个特色就是一裤衩就现身了啊，对吧？这个里边吧，最起码还穿背心了，这没好吧，也没穿背心，也就是裤衩上这钉子裤，你妈画的稍微明显了一些，那个吧就穿的就那老式的那大裤衩啊，这是一点点区别啊。
就是刻画更细腻，这没法 ，FC 的机能在那放着，所以说一些画面啊什么的总要有所缩水，但是总体的游戏性来说还是不错的啊，玩起来手感的操作感呢，不过这边不得不提的一点，你看这老娘们张的这嘴啊，这估计是雅典娜，你说是雅典娜吧，我这因为雅典娜这个词儿是我唯一能想到的在希腊神话当中的一个女神的一个名字啊，其他的暂时这脑子里一过也这会儿也张不开嘴啊，就这样说吧。不过这女相一会儿大家还过一遍啊，一会儿咱们再仔细看一下，那嘴边还有胡子渣，啊，只能说泰坦这性别区分并不大啊，男女性特征啊，这从一张脸上你看不出来啊，也只能说绑了个辫子啊，这个东西吧，由于人家也没显身啊，所以说。男女之说咱就先不说，只能说这张脸啊有点妹子的特色啊。好了，这边还有一个这是地洞，刚大家看下边那地窖口，那也是能吸进去你的一个地儿啊。这和 FC 是一样的啊 ，FC 也是有很多就这样地上的洞口可以把你吸进去啊。只是红白机上它有了一个，就是说吸你的那个，它把那个风给显示出来，就是那口气。那口气呢，哈啦一口气儿，然后那边一股小风就过去了。FC 上能看到，但是街机的判定和那个不一样啊。街机它是你只要飞到那个区域范围之内，就一定把你吸进去啊。就说这个要相比来说，这要比 FC 的感觉简单不少。但是说实话，这个原版的难度一般都要比 FC 的难不少，这是尿性啊，这种就叫做尿性了啊。想必大家以前也看过小贝给大家录的很多这种咱们红白机上玩的那些游戏的原版啊，比如说绿色兵团呐，赤色要塞啊，萨罗曼蛇呀什么的啊，魂斗罗呀，对吧？就像这些，咱们已经能看出来，只要是街机版的，涉及到的难度都要高，毕竟商业化的游戏和家用机完全不同啊，这只能说和盈利模式不同啊，街机的主要是就是当时那种体验，让你少玩一个币少玩一会儿是吧，才能让下一个币扔得更快一些而家用机就不同了，家用机得把可玩性扔到，可玩性是在哪儿？就是说难度适中啊，是这么一个意思，难度适中，让你多玩一会儿，让你能抱着这台机器一直在那啃啊，这是一个目的，这两个目的不同，所以说这块总的来说永远是商业上的这种机器难度比较高啊。然后再给大家说一下这游戏当中的一个缺点吧，街机这块和 FC 的还不同 ，FC 的那个关卡吧，上次咱们也看过了，那个关卡数要比这个稍长一些，但是也大差不差，没多少，比这个好像是多了一关，多了点啥我忘了啊。但是街机版的这个关卡有点太单调，它每关没有像。一个固定的 BOSS 啊什么的，就像咱们玩的一些飞机游戏里边一个固定的 BOSS 一个什么，这里边很不明显。这边其实要和我一会儿要说的一点，估计要搭上一个调啊。你看这边这哥们儿又脏出来他这没羞没臊的嘴啊，他下边还留着那胡子，大家看胡子还打着卷啊，自来卷啊，好吧，和小贝的头发有点类似啊。这你妈早扯我脸上了啊！这我和那泰坦没得说啊。其实说到泰坦啊。泰坦其实就是宙斯他爹，宙斯他老爷子那辈儿啊，其实他在那边的神也是一辈儿接一辈儿，也很有意思啊。当子孙的总要把当爹的掀翻，这才代表你有本事啊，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啊。所以说这个东西我就不多说了啊，这个人也不好理解啊，这是一个，毕竟人家是神，咱是人，这要想通了就不一样了啊，就不一样了是吧？所以说咱不去参考这东西，只是听了这些，毕竟神话东西啊，也是听人的道听途说，听人家的描述啊，来产生的这么一个想法啊。好吧，这你要再要扯到这上面了，这我不在行，你要是一个初中生在那给你讲这东西，就显得有点多了。咱还是说游戏吧啊。这之下我要给大家说的一点就是和刚才那个难度，不是难度是没有 BOSS 这一说相呼应的一点啊。这个游戏大家也看到了，每过一关啊，每当咱们过一关，咱们的这个武器都会初始化啊。初始化的意思就是回到1级，它每过一关都是这样。这在很多飞机游戏里边都不是这样设定的啊。一般咱们玩到的飞机游戏都是那武器就跟着就走了，是吧？
然后给你多个保险啊啥。这个游戏里边没保险啊，这也可能和当时这游戏设计的是有关系的。它就属于铁板阵那一类的游戏啊，没有保险一说。屏幕上的怪也不像后期的那些需要放保险来躲的这些游戏那么多啊，这都是相成相辅的啊。主要还是一点，这游戏里边它的这个枪械系统实在是让很多人不理解。但是由于刚才我给大家提到那个 BOSS 一说，大家估计就会明白点首先这一点里边吃满5颗，就是说5个 power 啊，我也没仔细数，我大概觉得就是5个 power 啊，就差不多就满枪了啊，就到那个跟超声波一样那3个啊，那个武器威力是相当大的啊，基本上打那些可以用那个枪打到的那些怪，基本上都是2-3下就搞定了啊。如果说你当一关情况下你没有吃到这个枪，就比如说这个东西，这会儿咱们的枪就属于初始化啊，你看这打是不是得打半天？然后你看才能过去这 BOSS 啊，这就说明一点，这个游戏它很注重每一关你吃枪的这个东西啊，吃枪有难度啊，它不是说像其他游戏你这个怪飞过来啪就能把那个 power 打出来，由于这游戏和铁板阵一样的设计，你必须在第一时间把你要打的那个 power 打出来才 OK， 而且这种 power 一般是在地上啊，也就是说你一关情况下想把这枪吃满，你必须不能说保证把地上那就是能用雷把它把它扔到的那些地上的东西把它都打掉，你最起码也得有70%的都打掉，你才能吃到满枪，是这么一个意思。所以说这个游戏的设定我觉得就有点偏这一块啊，它就是说你一关如果吃不够枪，它的难度会增加一些，它的后边的 BOSS 就显得有所不同。但是如果你这一关把枪吃满了，那么过这一关就相对简单不少。它应该是想和这个方面相辅相成，这只是小贝一个玩这个街机版的一个感受大家也可能从中间能看出来点啥具体大概也就这么一个意思。总而言之一句话，就是这个武器系统是和它 BOSS， 就是说最后关卡没给你设置特定 BOSS， 是是相辅相成的吧用这个词我觉得比较贴切一些再加上这游戏里边有好多地方，就是说你看，比如说这个窟窿，你如果离得再近点，就直接把咱吸进去了。里边有好多这种洞，进去以后难度是要比在外边要高的很多的所以说一般咱们不进洞了，这是为了降低这游戏的怎么说难度这不进洞。但是有的时候会把你硬生生的逼到那个洞里边，这也是这个游戏的难度之一当你进了洞以后，你想吧，就像我刚才说的，这硬性就增加了难度了。你多过一个场面和你少过一个场面，这对于一个飞机游戏来说，这是一个核心难度的增加是这么一个意思好的，这边又到这边该往下扔当这一个脑袋是扔4-5颗就 OK 了然后咱们继续进到这神殿，其实它就是挨着把这边这几个神都搞定一遍就行了，好吧？噔，但是它飞到这里边没法飞，这蹦的很扯淡，你看蹦着缠的腿翅膀在后边耷拉着也没法飞其实我记得以前看过一点这方面的这资料就是说如果你是个天使这咱们是个天使，这不是个天使好像意思是只是得到翅膀的一个人咱们是个半神可以这样说，又是他娘的半神，但这咱们不是神的后代，正儿八经是一个凡人，但是得到翅膀他说的意思是这这刚才我扯哪了扯的，完了，把主题给扯忘了，这他娘的扯偏了，这是扯大发了真的吧，我也不想了，刚才想说啥我也给忘了哎呀，这脑子过得有点快，这是扒不着边对，刚才我想说对，天使天使这东西好像是只要是从天上掉到地上，这翅膀不能用的时候，这天使就该凋零了就慢慢就死去了，是这意思就说这边这天使咱们这背上这翅膀不能用的时候也没出现这种状况，所以说咱们并不是天使好吧，这估计是刚才我想说这点这他娘的扯的就给扯没了好了吧，小贝这脑子你说万一这小贝要录视频录到70，我靠，那到时候一张嘴还没说2句那肯定就把前面的给忘了不过到时候那肯定就玩不动了这只是一个就打这么一个比方说这脑子不管用了这意思哎呀虽然有这么一个想法，但是我觉得这不现实不现实，你妈谁能打个游戏打到70我觉得玩到
就现在这种状态，我感觉就没以前玩的得劲啊，就没那股劲儿啊。别说10年，就再往后推5年，我估计这玩游戏的这种感觉又得换一换啊。别说这10年20年，这太长，真不敢说啥啊。反正咱就磕着现在还有劲儿啊，咱就尽量给大家多录点啊。等到实在录不动的时候，咱们再说录不动的时候是啊。没事，到时候就不行就坐那儿给大家聊天呗啊。就这意思，反正也闲了也没事儿啊。弄台好电脑，咱弄个直播间啊，咱也弄个直播间啊。有空了嘛，有空了想直播就直播呗啊。弄个直播间是吧？坐那儿给大家唠唠嗑是吧？没事儿聊一聊，继续啊。这个想法可以有啊，因为现在我在网上手机上也看到有不少老太太，现在都60、70了，没事还拿手机开个直播，干嘛？就是聊个天啊，就是聊个天，很怎么说呢？很贴合实际的一种作用。毕竟像这种东西，现在网络时代了，再加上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忙，顾不上家里的老的，所以说老人自己想办法找乐，这也是边走边学习的一个味儿。哎呀，这又扯远了啊，这又扯远了，好吧，这反正都是以后的话，到以后再说啊。主要是这次朋友推荐的这游戏也推荐的时间不短了，其实老早就该录了，但是也是搁到今天，主要是在放假没出去玩啊。好 ，Duck is waiting for you 啊，这就最后一关了，这就到最后那 BOSS 了啊。大家不要期待太多，最后的 BOSS 和之前并无太多区别，再加上这次咱们用的是这支枪啊，我感觉应该也就是一下秒的节奏啊。好吧，这个到那儿再说啊，毕竟作为一款88年左右的这游戏，我感觉基本上就都是这尿性了啊。刚才又给大家说的啥？对，说的这假期也没出去玩啊，本来计划出去旅游一趟，找个地儿，找个稍远点的地儿啊，自己去玩一下弄个5到8天左右再回来但是这也没出去玩，所以说咱就得把录视频这事儿得拉到最首啊，这就是这个意思啊，把大家尽量这几天把大家想录的东西想看的东西都给大家录一下啊。Thanks to you, the world is saved 啊，就这样咱就拯救了世界，然后第2轮直接开始啊，好吧。像当当当当，但是这音乐就是跟不上调，哎呀，这比我哼了还不在状态啊。行了，那到这儿咱这游戏就不往下录了啊，因为再往下过确实就没啥看头了，因为都差不多，一轮就已经我个人感觉就已经够受了啊，就这意思啊。那么行的，喜欢小贝的朋友别忘了小贝优酷空间订阅一下小贝视频，找不到的百度搜索 MST 啊贝，再找不到直接输入这网址就 OK 了啊。记得支持小贝的，没事儿微信扫一扫啊，给小贝接个币啊，其实这1块钱的支持是对小贝最大的鼓励啊，就这么一个意思。那么好吧，咱们快乐游戏分享尽在 Mr. 贝娱乐视频解说。那么咱们下一期的一命通关系列，咱们再见。